周杰伦和昆凌六日晚间惊喜宣布小女儿出生的好消息，周董更是破天荒曝光了女儿的正脸，可以看得出来心情超好，小公主的模样也超级可爱，完全萌翻大家。喜讯一出，留言区迅速涌入整排蓝勾勾祝福，像是小 S 就说恭喜，好幸福，好老婆，好老公，可爱的孩子们一定会永远健康快乐。林志颖说恭喜，萧敬腾也祝贺，恭喜歌中之歌。而喜欢和周董在网上斗嘴的阿信也没缺。留下健康平安快乐长大的祝福，没想到下面却被刷一排你也赶快，意外陷入被催婚又催生的局面。其中怪兽更是疑似早就知道好消息了，忍不住说终于可以讲了，小公主好可爱，恭喜哥。其实刘畊宏上个月底就曾在直播中爆料昆凌早在21日就已经卸货，事后又突然澄清是误会，表示是自己搞乌龙弄错，现在回头想想看来大家都错怪他了，刘畊宏说的都是真的啊。